个乱都搞子呢？哪个没尴尬哎？路贼哎，公交车路贼呢？路还没到本台打工的哎，我帮你跑大脚你都考官哎，晓得？脚个考官才知道过吧呢？我们对门打带路呢？哎，你丢了咋路你搞没那个哎？公路啥香港才你自开心啊？我对这个赛背后你哪个考官嘞？你丢了你，可能到我这边跑你早嘞哎，如果差点点你赛波你哎，怎么跑到啊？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个的我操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